有一位大学生啊，就站了起来，啊，就对着这个王永清先生说：“谢谢你今天晚上的分享，啊，我将来一定要像你一样的成功，甚至超越你。”结果你知道王永清先生怎么讲吗？他说：“你羡慕我的财富，但是呢，我羡慕你的青春。”阿门。这个意思是什么呢？意思是，他拥有了这么多财富之后，他还没有找到他人生的意义。若是可能的话，他还愿意得到这样的一个青春，再继续的去追寻人生的意义。各位亲爱的朋友，难道你愿意像他一样吗？啊，我想财富绝对不是我们人生这个人生的意义。今天我们所要的得着的，乃是这一位神，他来成为我们人生的意义。好不好？不要再让这个距离那么样的遥远，可以吗？希望各位。